吃头发了，你干嘛喽？哦，不可以吃太多。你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好可爱哦！我要跟小熊玩小熊饼干，我要把它拍出来，小熊，小熊，小熊。小熊，爸爸，小熊死掉了，我的小熊为什么变成这样的？以上你们看到的这些行为，千万不要模仿。不要模仿，不要模仿，不要模仿，因为呢，这只是纯属娱乐效果，我们是把它买下来的。呀，我没有那么缺德，千万不要做这么白目的行为。小朋友不可以哦。可以学，不可以学，不可以学。我们刚刚做的是不好的示范。哥哥姐姐坏坏。只是因为我还真的买过这种饼干。超怒的，谁弄的？气死人！打开傻眼，那是什么？所以为了我要表达我的怒，我还想不拍这支影片。好了，只是跟你们说不要模仿而已。坏坏，拜拜，就这样，拜。